是执行他命令的大能臣仆，你们听从他的指示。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愿天父的慈爱、基督的圣宠、圣赐的恩赐与你们同在，也与你的心灵同在。大家早安。我们今天与普世教会庆祝总领天使。我们在我们的教会，天主教会，我们承认有三个大天使：圣米格、圣加伯、圣来福。但是如果我们要以原文的翻译的话，我们应该是说圣米格俄尔、圣加贝俄尔、圣拉法俄尔。那俄尔俄尔这后面的这个是也是非常的重要，因为在原文是后面的有 EL 圣 Michael、 圣 Michael、 圣 Gabriel、 圣 Raphael， 所以后面的有 EL。 那这个 EL 呢，是告诉我们这些人他们与天主有特别的关系，他们与天主是特别的关系。我们祈求大天使圣米格尔、圣加伯尔、圣莱弗尔继续带领陪伴我们整个的教会。现在我们大家人最准备我们的心，参加今天早上的上道礼仪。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教友承认我四言行为上的过失，我罪，我的重罪。为此恳请终身童贞圣母玛利亚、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教友为我祈求上主，我们的天主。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天主在天受光荣，主爱的人在世享平安。主天主，天上的君王，全能的天主圣父，我们为了你无上的光荣赞美你、称颂你、朝拜你、虔仰你、感谢你。主耶稣基督独生子，主天主、天主的羔羊、圣父之子，除免是罪者，求你垂怜我们；除免是罪者，求你福听我们的祈祷；坐在圣父自右者，求你垂怜我们。因为只有你是圣的，只有你是主，只有你是至高无上的耶稣基督，你和圣神同享天主圣父的光荣。阿们。请大家祈祷。天主，为配合你永恒的救世计划，你委派了人类和天使执行种种职务，求你命令在天上常侍立于你左右的天使们，在世也引导我们、保护我们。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我们的主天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永生永望。阿们。攻读末世录。天上发生了战争，米格和他的天使一同与那条毒龙交战，那龙也和他的使者一起应战，但是他们终于不敌，败下阵来，天上就再也没有他们立足之地了。于是那大龙被摔了下来，他
他就是那古蛇，又名魔鬼或撒旦，是那欺骗全世界的。他被摔到地上，他的使者也同他一起被摔下来。那时我听见天上有大声音说，现在我们的天主获得了胜利、全能和国度，也显示了他基督的权力，因为那日夜在我们的天主面前控告我们弟兄的已经被摔下去了。弟兄们赖羔羊的血和他们作证的话胜过了那条毒龙，因为他们情愿牺牲自己的性命，因此高天和住在那里的，你们都欢乐吧。上主的圣言，感谢天主。我要在众天使面前歌颂你，我要在众天使面前歌颂你。上主，我要全心称谢你，因为你俯听了我口中的祷词。我要在万神前歌颂你，向你的圣所叩首致地。我要在众天使面前歌颂你，我要歌颂你的圣名，因为你真诚而慈爱，实践了你的诺言，超过我们的期待。我一呼求你，你就俯听，使我的灵魂力量倍增。我要在众天使面前歌颂你。上主，地上的君王都要称谢你，因为他们听到了你的训谕。他们要歌颂上主的功绩，上主的荣耀伟大无比。我要在众天使面前歌颂你。唱哈利路亚，赞美主。唱哈利路亚，赞美主。唱哈利路亚，唱哈利路亚，唱哈利路亚，赞美主。上主的众天使，请赞美上主。你们是奉行他旨意的忠仆，唱哈利路亚，赞美主，唱哈利路亚，赞美主，唱哈利路亚，唱哈利路亚，唱哈利路亚，赞美主。愿主与你们同在，也与你们的心灵同在。恭读圣若望福音。主愿光荣归于你。那时候，耶稣看见拿撒勒儿向他走过来，就指着他说：“看哪、这的确是一个以色列人，他身上毫无愧疚。”拿撒勒儿对他说：“你怎么认识我呢？”耶稣回答说：“腓力叫你以前，你还在无花果树下时，我就看见你了。”拿撒勒儿回答说：“老师，你是天主之子，你是以色列的王。”耶稣说：“因为我对你说，我看见你在无花果树下，你就信了吗？你将来要看见比这个更大的事。”又对他说：“我实实在在告诉你们，你们要看见天门敞开，天主的天使在人子身上上去下来。”上主的圣言。基督，我们赞美你。大家平安。神父平安。我如果在这里要分享，就是分享了我们的慕道的
的经验的话呢，你们就原谅我，可能我会分享的几次。今天也是一样的，在我们的慕道团体里面的来了从教会所的基督教，就是在我们的那个慕道班上有三个基督教，那其中的一个是一个年轻的刚刚大学毕业，他喜欢画漫画，那他最喜欢的就是看圣经里面的这些的人物，这些的故事，以后呢用他自己的想象力呈现出来，用漫画呈现出来。有的时候我们就看到了这个人物好像是没有非常的像我们所想象的圣经里面的这个人物，但是我们问他这个是谁，他才跟我们讲这个就是什么人，这个是什么人。有一天他带来他的那个应该是钥匙卷，那这钥匙卷他就把他的放在一起，可能挂在他的那个背包。我们看了，哎，这个是非常非常的非常的好。他画好了以后呢，他去送印了，用亚克力的那个，就是用亚克力把它那个粘起来，就看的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漂亮。以后呢，我们就问，哎，这些钥匙卷是你在哪里买的？他说没有，这个是我自己的作品，他自己的作品，他所做的，他所画的是什么？是总领天使，总领天使。他对总领天使是非常的有兴趣，他在他的这个钥匙卷里面的总领天使不只是三个，有五个。以后呢，他说实际上在不同的传统，基督徒的传统里面有七个总领天使，有七个总领天使，但是这些的总领天使是在我们所谓的未经出现的。基督教他们只承认两个总领天使，那这两个天使是哪一个呢？是米格尔跟加波尔，就是这样的，就这样的。因为这个是圣经他们所接受的，在圣经里面可以找到的，就是这两个天使。他来到我们的慕道班，有一天我们有一次的课程，我们介绍圣经。那我们圣经有多了七本，比基督教多了七本。那这个不是未经，而是次经。那在次经里面也包括了多比亚传。我在讲圣经的时候，他听到了多比亚传，马上打开多比亚传，以后呢在那边看了，终于他就发现了圣来福就是在里面。他非常的开心的，他终于看到了这一个天使，这位天使他看完了，我们的课程结束了，他就跟我们讲，哦，我这个很欣赏拉斐尔天使，因为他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导游，他是一个导游，就是以他的想象来读，他说他非常好的一个导游，那不只是带领他到那个多比亚要去的这个目的地，还在中那个途中还告诉他这个是什么好东西，这个好东西，看到了雨单说这个是你要保留，因为这个是有治那个治病，治他父亲被那个鸟粪使他瞎子那个一种药，所以他说他非常的欣赏。所以我们今天我们所庆祝的，在我们的天主教会有三个天使，刚才我们所讲的 OK， 这三位天使他们的名字是 Gabriel， 听哦，在后面有 L Gabriel， 还有 Michael， 还有 Raphael，所以他们的名字在后面有 E.L. Raphael Gabriel 还有 Michael。 那这个后面的 E.L. 在原文就是告诉我们这个人或是这个什么地名跟天主是有关系的。 Gabriel 他是什么？他是天主的使者，来报喜，来告诉我们有关天主的旨意告诉人。所以呢，在我们的福音里面，我们看到
个加伯尔，他向玛利亚告诉他要怀孕，也向那个扎扎利亚报好消息。米凯尔是什么？是天主的一个应该是军队的一个领袖，他帮助天主跟这些黑暗势力去打仗的。我们真的是很需要圣米格尔在我们身边，因为我们每天我们不断的在与黑暗势力作战。拉斐尔呢，刚才我们看到的拉斐尔是天主所派来的一个医生，他带来治愈，所以我们也是需要拉斐尔，因为我们在我们的生病什么的，我们需要拉斐尔也是陪伴着我们。那除了刚才我们所看到的他们的名字，我们看到在圣经里面后面有一二的也是非常非常的多。雅各伯的名字，他本来是雅各伯，到最后他的名字就变成 Israel， 有后面有 EL， 那因为他在晚上与天主搏斗。那还有什么 L 呢？ Emmanuel， 我们说厄玛努尔，那这个也是天主与我们同在。还有 Bethel， 我们说 Bethel， 那这个 Bethel 是一个地名，那个地名就是说这个地方是有天主的家，天主的家。所以我们看到这些后面有 EL 的，这个就是表达说天主与这个人或是这个地名有特殊的关系。我们呢，我想我们每一个人，每个基督徒，我们的名字后面应该有加上 EL 吧，因为我们也是与天主有关系的。我们与天主的关系是什么？我们是天主的儿女。所以如果你们叫我徐大师，叫我徐大师儿，徐大师儿也可以，是因为我们就是跟天主有关系，我们是天主的子女。所以我们祈求在天上的天主所派遣的这三位众灵天使继续带领我们，继续站在我们左右边。我们遇到什么黑暗势力，有米格尔，我们需要天主给我们讯息，有加伯尔，我们需要被治愈，有拉斐尔在我们身边陪伴我们。现在让我们把今天的祈祷的意向一起奉献于天主。天主，我们把今天的全部生命奉献给你。天主，愿你以圣宠充满我们的心灵，使我们今天的举止皆以你的旨意为准绳。求你帮助我们全心全灵全意全力效爱你。我们决意把个人今天的一切苦乐成败奉献给你，并愿把世界各地所举行的弥撒呈现给你，为光荣你的生命，并为拯救世人。我们要效法圣母玛利亚及诸圣人圣女的榜样，终身侍奉你。天主，请以你的宠爱沐浴我们的身心，也求你施恩于我们的父母家人亲友及一切恩人，施恩于教会首长、国家领袖及各级政府官员，使他们依照你的旨意为众人服务。全能永生的天主，求你配赐我们圣神的恩宠，求你把分施其恩的安慰者圣神倾注于我们及一切信友的心中，求赐我们敬畏及孝爱之神，求赐我们聪明及刚毅之神，求赐我们超见及明达之神，求赐我们最高的上智之神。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请大家祈祷。天主，求你使一切信仰你的人卷起成见，
扫除障碍，使基督的信仰在各处蓬勃发展。我们把一切伤心人的意愿和希望交托在你手中，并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为他们祈祷。我们的天父，愿你的名受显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也与你的心灵同在。愿全能的天主、圣父、圣子及圣神降福你们。阿们。我们今天早上的圣道礼仪旅程，你们去传报福音吧。救我灵魂，感谢主使我的痊愈，感谢主白白赐给我这满满意的丰富救恩，感谢主拯救我灵魂，感谢主使我的痊愈，感谢主白白赐给我这么满意的丰富。